上法庭是玩钱的，好不好？是有钱人玩的，不是穷人玩的。这首歌的用意不是为了出位，只是人家以为自己很有地位，帮人翻身翻到出面，翻到一起针对人家炒作新闻，你当了自己是哪一路平日，人家做事是势，不需要话你知，你要怎样做什么事都需要 upload FB sorry。 网络话题不嬲好少关注，我只是不甩你那句法律是有钱人满意，正人君子抑或是伪君子，扮到好像话题背后懒有故事，边个定边个，边个乱告边个，不分青红皂白，扮做英雄，你有冇搞捻错？自称干人大帝，对住银幕揿个掣，以为好威，四个帝扮大帝，放低银纸有冇面子？我哋穷人靠本事赚钱，唔似你乜都自以为是嗰、那个乜嘢 Coco， 以为自己好高，实情佢系位高。阿公过嚟叫佢收声，即刻唔敢做。四眼仔以为系龟，你条懵饼睇到人哋斯文，将人抵制，网络分化排斥人哋冇得捞。攻击扮到人哋眼花路，事前吹到好威，事后戴实个头盔，怪你閪水淹眼，将你理智封闭。一开始扮正义，乱型表会出事。fake 嘢以为只手遮天，俾人笑你无知。刘华行出嚟嗰顶叫弄在江湖，刘董嗰一种叫人在江湖。黑白布上，黑白两道你都分唔清。报纸头版登你出嚟，肉酸过残图一丁一丁一丁。阿表哥次次闹人，屌你阿星，有冇谂过想过度过片面之词，到底边个错？人讲马骝，你讲鸠，话你戆鸠，惊你嬲，就用我条鸠头扮向你条七就灯。上法庭是玩钱的，懂吗？是有钱人玩的，不是穷人玩的。我代表所有网民，判你吧，判你吧，你说谁？林尚俊，没你说理啊。